K 母架向无极老母行3级公里前到1冲，再冲，3冲，吞到1冲，再冲，3冲。新义2义和爱祥佛堂113年11月份启慧班开始，向无极老母行30公里，前到1主公，再主公，3主公，坤到1主公，再主公，3主公。请付前人开班致辞。前到1主公，坤到1主公，付前人早安。请坐下。咱各位老师，咱各位年轻，有年轻，咱各位族长，咱同事大家，大家早安。付前人早安。希望天师节老天爷莫在异乡，异乡大仙咱的大德，咱邱建林，咱在会推广，为点本书，咱看教，咱听日有这个机会，让每人面道场内底当中来做些学习。人生伫这个世间，人讲行进世间千条路万条路，唯有修道一条不五条。但是修道不五条，这个修道不五条，这就叫做信仰。咱要了解，这就叫做信仰。咱今日是一个信仰，我着人咧拜，我着家己来拜。人若要创了，我着来创了。我着信迄个心灵，信仰迄个信仰。其实，咱修学道上解重要，咱着信仰咱家己。你家己，你无法度人拿你家己。那安尼，你修道，你这个外口的面面，对你来讲，拢练甲即摆帮忙的，拢练甲即摆帮忙，真正无帮忙，无帮忙，无帮助，你信仰会要创哪个？咱讲起来拢对拜，嘛信仰老业，着人要老业，我着甲人老业。其实咱今日去修学上解重要，就是要培养这粒心，要培养这粒心。所以呢，六祖讲，如果不识分心，学法就无用。你若无了解这粒心的走向，你学这法当作无路用。你敢若要行老业，你行一世人，你行一世人，拢做无帮助。咱哪能要行？人讲较早老人讲一句，咱行会大，就行会大对。因为你对这个唔捌，无这个概念，对这个唔捌。那安尼今日咱学道要学什么物？你学道就要学讲，我家己真正摕家己的物件，我要安怎摕这个物件？要对我家己有帮忙，这才是真正咱爱的物件。但是你今日去学对你无爱的物件，对你摕袂动的物件，对你无帮助的物件，那安尼学习要创哪？咱学习要创哪？到尾会叫做疲劳，敢是安尼？咱今日来知影，今叫体会班，体会班，什么叫做体会？迄个体会就是咱的力量较了的，咱透过着一寡法。要来甲咱的力显落开，安尼叫做哪？安尼叫做转识成力，叫做显落开。就趁着这条智慧，
因为也未开的以前，有人要买无？无开无人要买。毋过即轮花开到安尼，有人要买无？有人要买。啊，即轮花若叫烂，有人要买无？有人要买。毋过咧，因为生意人拢为着伫迄个花园，啊时间到啊，啊花期也未开的时间也未到，然啊，互伊的规个花园内底当中拢会点火无？恁若去花园咧，经常是点到规个分叉场，你会感觉啊无彩电，啊几啊百拍的火，啊拢咧烧的火，敢是哪烧的？啊伊毋是无彩，伊毋是无彩灯，伊毋是无彩钱，伊就是要互即个火要紧人点开出来。时间到了买有钱，安尼听无？啊伊时间到了要开出来，无人要买，无路用，安尼啦。啊即个开得出来，就是咧讲。咱的定位已经显现出来，虽然甲你讲，信念六祖甲你讲，不是本心，你无了解你家己这智慧心、甲知识心，然后你学法，你叫做懵懂，你叫做无了解，无了解啊，有影，现在修道修到尾啊，咱愈修愈侪问题，愈修愈修，咱的魔执魔见会愈大，内心咧修啊，都好好哦。咱讲啊，都行咱修咱行咧行，行到尾啊，伊的魔执、伊的魔见愈大，是啥物件？因为无深入了咱的心性之地，所以咱六祖迄个金刚经第15分，伊迄个持金刚经分内底当中，尾后一段话，讲入学修者，即种五见、人见、众生见、寿者见。即有此经不能听是相违背说，伊就来讲，因为即个学法即个人，要学当着弥勒的大业，伊即个人有五执五见，即个无出家人学当弥勒的大业，然啊，伊有伊的执见里内底，伊的定位无开，就用伊个人的看法来咧修道。那安尼当中，今日即个人会当学当着弥勒的大业的。会当学当着如来阿弥陀三摩地面，真无出家。但是无出家，咱今日就是别人的地主，大家拢要学当着弥勒的大业，敢是安尼？毋过是安怎咱无法度去学当弥勒的大业，因为你的智慧无开，你的智慧无开啦。咱听，而且听，我就听，啊，就听附近声，较讲一个较歹点，譬如我就放个久久，啊，就前个时间刚走，啊，你听着老的，我毋知。我毋知，我听着那我毋知。毋过呢，你来遮坐一步足辛苦，啊，听到尾毋知影，有可怜无？真可惜。所以呢，因为咱六祖有甲你讲，学道尚无自性观，即有自佛道理论。伊就甲你讲，你学道的人哦，你爱家己管理家己的本性，自性观，看你家己内心世界。内心世界多互你命，你要相信无？因为你的内心世界复杂，你的命运一定复杂。你的内心世界若清楚，你的命运一定公平，这是绝对。毋过这就是重点啊！咱六祖甲你讲安怎？哦，地主上正念、金念、吉护念、念念、悲悲、无明念。地主上正念、金念、吉护念。念念被交互念，地主心正念、金念、吉护念，念念被交互念，是毋是安尼？伊是咱内心世界内底当中，伫过去、现在、甲未来，拢有这甲你接入。啊，这若以六祖规个甲讲的讲叫做贪嗔痴，贪嗔痴。啊，你内心的世界有贪嗔痴，啊，你学到要学到智慧。要甲转型进入较变好过，但是一世人变不过。就我想比如讲，你的内心世界有三只魔气，三只魔气你听无？国语讲叫做水蛭嘛，啊咱闽南语叫做魔气啦。毋捌魔气人举手，毋捌魔气人举手。有阵时啊，迄个较少年的，你较毋捌看着，较早我咧烫鱼的时阵吼，我做起来烫鱼的时阵，迄魔气出生对不对？啊，若行落我魔气吼。不知不觉脑筋较来定，啊！你无来定，你毋知影哦。你无感觉你有定了？
迄个汤伊汤到一个时阵，我看到老伙，啊，遮物件我对较早说咧，有无？那我即个年会应该大家有去汤遐，大家拢有叫毛皮说的，对不对？毛皮做啰嗦呢，伊说的伊较硬起，伊毋是讲伊就要放呢，伊毋放呢，伊若要说到饱毋放呢，你会较黏，你较黏，有了黏较长伊还佫毋放呢，安尼过节好无？安尼好头无？但是咱的心有三只毛皮锁掉，你听无？互汤、互清、互气，互这三只毛皮安尼锁掉。甲咱所有通过，一世人互这三只锁掉的，你免咱解决伊办法。因为你的地位，咱若做过，你今仔日你互这贪亲戚，咱用界定为的功夫，界定为的功夫啦，来面对了迄个贪亲戚的物件。所以伊就讲，学道尚无自性观。你今仔日来了解，你这个心，你起什么心？你是起贪心无？啊，是你起你骄傲，啊，起咧痴迷，啊，痴迷就是无智慧啊，啊，骄傲就是无定力啊，啊，愚的就是无，即个无戒律啊，无注意啊，伊在痴迷，愚昧就是无智慧贪啊，啊，咱人生伫这个当中，过去的命运就是拢错咧，错，有无？拢甲你错，一代代错过一代，一代错过一代，咱自经历、经历、经验，这就甲你讲三世，过去世、现在世、未来世，三世拢先拖掉，有可怕无？毋过咧，咱今日大家当作好朋友，有影咧，其实咧，你甲讲起来，离外口甲咱做伙所有一切因缘当中，和你之间关系拢无关系，是拢你家己的问题。那是讲缘起无好歹，啊，好歹在人心。不过，因为你因的生活内底当中，迄和你内心世界拢无关系。因为你心的动念，你心的思念，都和你有关系啊。但是咱家己控制，咱家己控制袂好势。有影呢？咱家己控制袂好势呢，毋当你佛教生，那是讲老和尚啊脾气大，啊大法师啊架势大。不过，你佛教生有一句话讲，老和尚啦，啊脾气大啦，啊大讲师啦，架势大啦，伊就安尼甲你讲啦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就是你讲一个人，因为伊内心世界本质若无清净落去，因为拄着境伊就走这出来。所以咱的心灵来讲，叫做行清法界而面，就是教言无误解好。行清毋是行切哦，爱听我。行清就讲，你论弄咧讲你内心世界，你家己心弄袂着。好，我今日迄个叫做哪？迄个叫做，若要甲讲，迄个叫做反省。你反省你会着，你即块心地你看会着，后日到我当你无深化，你无深化的，你家己无法度发现物件安尼着。那你深化才有办法内化，咱听无？咱深化，咱家己的心，你哪有当内化？啊，内化是你家己咧转变，你家己自己转变自己，毋是别人咧转变，你家己无可能。所以有另外一件代志，我听着，比如我看着，你会使用贪着了，会贪着了，但是迄个贪生出来当中，流来水内化掉，你我当用你的讲这袂使，甚至含想念你都袂使个想念。有的人就看着，欢喜到要害，欢喜到要害，对不对？头家在那唱，在那唱，这我唱着的，啊，毋是，因为伊迄个感觉伊个，为了感觉看着了后，伊都要思考一堆，到底是要摕咧狗，还要摕倒？若要摕咧狗这10万呢？我都欠10万呢。啊，若毋摕狗咱良心咱会得过呢？啊，咱含内心世界咧战争呢，这有定神的功夫呢。但是上悬的功夫就是讲，我体力连伤都无伤，我连伤脑都无伤脑，这毋是我的。胖的人一定足紧张，要因我要把这钱摕来迄个胖的人，这个功夫不简单啊。这就是你内心世界当中，你有法度把它转化，你能够去转化、内化你自己，迄个含量然后造出来了，迄个茶班的，对时阵啊，别人就是知影，别人就无去啊，比你的。
虽然你欢喜，毋是作业做做啊，你作业做做啊，就节目你都该锁掉的，敢是安尼？所以咱今日去修行的天啊，真正咱家己要有转化的空间，有内化的功夫，转化的空间有深化，有内化的功夫在里面。啊，这就是你讲什么呀？地位，无地位无法讲，无地位无法讲，所以咱啊，迄个咱老祖咱讲讲是话，伊安怎讲咧？哦，但用心中无罪的，哦，各自心中真忏悔，但用心中无罪言呐，哦，各自心中真忏悔，你今日哦心中去咱立业所带这物件，这叫做罪业。什么人无罪业手？什么人无背人的手？什么人无找人有手？既然犯这物件一定犯得，敢是安尼？但是这叫做罪业，业判入来，业就是业起的物件判入来。但你有咱人每一个拢有带这罪业啦，但修道就是哪？各自心中真忏悔。咱来不管是家己反省家己、忏悔家己，就是参像你有一个台湾囝弟，你这个囝本来就清净的，敢是无念？毋过呢，你去着做者迄个碰粉，碰粉你听无？就是咱洗手会碰粉，迄囡仔囡落碰粉，对这个囝一直剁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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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剁到这个囝规个无煞煞，敢是安尼？毋过这个囝，你的心着参像这个囝才公平。毋过呢？你的碰粉就是是是非非、贪嗔痴爱，就是一碰粉，就对这个囝怎干啊？怎啊压掉呢？使乎你这个囝连内外流彻，互你这个囝我都内外明彻啦吼。咱就讲起来，你这个心行无方便，未招出都无方便啊嘛。啊，谁无方便？伊就是无清净。所以咱读出讲，菩提自性。本自清净，迄个清净，迄本来是清净的物件，但是清净的物件内底，当你无清净，就才讲这个囝已经无清净去啊。好，无清，我要使这个囝清净，就是今日这个班，就是要互咱听的班，不要咱对内心世界产生什么内容。那安尼你免带因果，你免带业力，你免带罪过去轮，你免。咱咧做就做得好，因为伊无简单。有一摆发挥，就是要互咱即个智慧，毋是一摆发挥要互咱来只去了一步，毋是这个道理。我都无爱来，是心内面啊叫我来叫人，我都无想要来。其实你无想要来了我，你无想要来消你家己苦筋，无想要来了你家己的问题。啊那安尼必须咱有智慧，人前辈才是慈悲的，感谢安尼吼。所以我希望讲。透过这个因缘，互咱的自信中会当生成光明。嘛，今仔日啊，咱爱上来把这个王姑娘的哦敬意啊，吼，迄个肯定大家对嘛拢闻风生啦，吼。所以今仔日的主业就是讲为学而业，为道而顺啦，吼。啊，这是伊今仔日的专题，不可能因为咱今仔日用着做愉快的心情啦，吼。听咱王姑娘人吼，老师来为咱处理为学而业，啊为道而顺。最后祝福各位大家身心愉快，身体健康。好，谢谢各位。感谢付钱，大众请起立。感谢付钱人。